观众朋友，大家早安！今天早上的气象重点就是这个杨柳台风，马上带给观众朋友是杨柳台风的最新动态。我们来看到后面这张蓝色的是气象署的警报单，目前呢是海上跟陆上的台风警报。那陆上警报的范围呢是花莲、台东、苗栗以南，还有外岛的澎湖跟金门；海上警报呢，在东半部海面、巴士海峡，还有台湾海峡。好，在今天早上6点钟啊，这今年的第11号台风中度台风杨柳。暴风圈的外围就已经碰到台湾本岛了，预计它的路线呢会从东部进来，这边再穿过南部，再往中国过去。好，今天早上啊，台风圈这个台风的暴风圈触入了，晚一点这中心点也会登陆东半部地区，还有宜兰跟双北啊，其实在今天早上啊也都开始出现一点零星的雨势了。我们透过下一张图卡来看到，今天早上目前的雨量累积，今天深夜0点开始到现在，雨量比较多的地区呢，在这个宜兰跟花莲的交界处，还有花莲的南边比较靠近台东的地方。那今天呢，针对台风，气象署也有发布特报，来看到像是花东还有南部的山区是红色的大豪雨，另外呢，橘色的豪雨还有黄色的大雨区块，其实也都非常多。刚刚讲到这台风从东部进来，南部出去，北部地区啊，相对影响是比较小的。那这边也来看一下杨柳的影响时序，来看一下今天早上6点钟，这暴风圈的外围碰到本岛了，一路进来，推估在今天的下午2点钟，1400呢，整个暴风圈笼罩台湾的范围是最大的。然后跟我们前几天预测的差不多，离开的速度也非常快哦。到了晚上10点，今天的晚上10点2200，暴风圈就会脱离本岛了。好，这杨柳来匆匆去匆匆啊！今天白天我们也分成上半天跟下半天啊这2个区块来看。首先看到今天上半天的部分，上半天花东跟恒春要注意到强风跟豪雨，北基宜这个风会很大，会有短暂的阵雨出现。另外嘉义以南一样风大，会有间歇性的降雨。那中台湾这边要注意到高温状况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到旁边这张图，今天星期三的下半天，这边嘉义以南这雨势要来了，嘉义以南会变成强风豪雨。那花东跟恒春呢，雨还是会一直下。外岛澎湖跟金门到今天晚上风雨就会变强喽。最后北基宜一样是风强，同时会有短阵雨。那这回台风杨柳直接扑来台湾啊，这小钢炮暴风圈不大，影响的时间也比较短。我们这边也来做跟前一段时间的西南气流来做一个对比，来看到西南气流的那一段时间呢，高频的降雨量啊超过了2000毫米。那杨柳台风呢，预估是600毫米。台东这边也是西南气流累积了1000毫米。那在杨柳台风的期间，预估的雨量是400毫米。好，那杨柳的雨啊，大概就是下今天。来看到明天星期四，台风就会远离了，降雨会趋缓，但是来看到还没有全面转干哦。同时，中南部地区也要注意一下台风尾的状况。那接下来星期五这边来看到星期五台风远离了，但这边还是有一点零星的水汽，这边的降雨呢已经跟台风是没有直接的关系了。好，这中南部山区、东台湾还是要注意到，在星期五开始会有短暂雨的出现。那今天是杨柳台风啊，注意到不只是降雨，风势其实也会蛮强的。来看到旁边这张图，中心登陆最强会出现14级的风，另外东部11到13级，南部8到10级，北部地区呢也是8到10级。好，这边给大家一个概念哦。8级的阵风就可以把树枝吹断。如果人在外面走路啊，如果你是逆风，就有点像是你要前倾走路啊，去对抗风力的那种感觉。好，我们再来看到今天晚一点点，中心出海之后，南部也可能会有13级的阵风，另外中部是9到11级，北部是7到9级的阵风了。好，我们最后出门前看过来，这边还是要提醒大家，杨柳台风今天东部跟南部要注意到强风豪雨。第二点，中台湾在白天啊，相对雨势是比较少的，要注意到高温的状况。最后就是台风期间，山区跟海边非必要不要去啊，尽量远离危险，要多多注意安全了。以上这些资讯提供给您参考。杨柳台风来袭，绿岛是首当其冲，风浪呢也是非常的强劲。目前现场的情况如何？我们连线给记者。山记的所在位置就是在绿岛的公馆渔港，我们可以看到现在室外呢，风势雨势是非常的强劲，尤其是绿岛暴风侵袭率是达到100%，现在浪高已经拍
树木还有垃圾全部都已经被吹倒在地上，还有呢三角锥原本也是摆放好在马路上的，也全都倒在一旁。那我们可以知道，现在台风呢也即将要通过绿岛附近。那今天早上5点多快6点的时候，事实上记者就收到了台风及警报响。那警报响是告诉可能在绿岛这附近呢即将会刮起14级以上的强阵风，因此呢也呼吁民众台风期间尽量避免外出，要在室内做好防台准备。尤其现在室外的阵风雨势是非常强劲。那昨天下午呢，绿岛也颁发了禁限令，也就是说现在禁止民众去沿海还有渔港附近钓鱼或者是观浪，以免发生危险。违规者最高可以罚25万元。杨柳台风的移动速度快哦，根据气象署的消息呢，今天清晨这个暴风圈已经出陆了，而一早花莲玉里的菜市场也是空荡荡的。现场的情形马上请记者带我们来关心。好，主播各位观众，受到杨柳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我们现在的位置就是在花莲玉里的菜市场附近，可以感觉得到现在风势跟雨势呢都已经有越来越明显的感觉。稍早在5点半、6点，同样雨也很大，但是我们现在在市场这里啊，只有零星的摊商有营业。老板娘刚刚是说，因为现在啊台风还没有真正的进来，所以还是勉强来做一下。老板，怎么想说今天要出来？说自己的啦，自己的在家也没有事啊，就出来卖啊。哎呀，昨天都买起来了啦。哎，在家也是无聊嘛，出来卖。那今天人潮是不是真的很少？是会少很多，明显的变少。对，反正只要台风前一天都是抢购的啊。哎，都抢购。好，谢谢。主要可以听到，因为现在呢是花莲县府今天停班停课，果菜市场这边其实也都没有营业，但是摊商说这算是自己的，才勉强出来做一下。但是您可以看到呢，台面上的这些菜啊，比过去其实还要少了很多。老板娘也说，今天来买菜的人比较少一点点，因为呢，现在大家都忙着在家里防台做准备。杨柳台风的暴风圈已经接触到东南部的陆地了，接下来就会影响到高雄，而西子湾的浪呢也已经开始变大了，岸边拉起封锁线，不让人靠近。目前在高雄的情况，我们连线给记者。杨柳台风，你可以看到呢，它已经开始出陆了，而现在呢，它会越来越接近在高雄的部分。我们在高雄的西子湾，你可以看到现在其实感受到明显的风力，而且在浪的部分呢，其实呢也越来越高。你可以看到在这个岸际其实是蛮汹涌的，所以呢很担心说，在这个接近到了高雄的时候呢，这个地方的浪很可能会拍打上岸哦。所以你看到这个周围呢，已经在这个周边都先拉起了像这样的一个封锁线，而且大概在6点开始，这个地方就开始有一些海巡人员在巡视。目前是有3名的海巡人员在这个地方轮流在看，主要是怕有游客会来观浪，因为这个地方一旦呢它的浪变大的时候，有可能是卷起了3米高的高度，那么这个浪呢就很容易呢会拍打到岸上来。很多人会因为这个时候呢，特别来这个地方观浪，相当的危险。那你可以注意到，其实呢，在今天呢，高雄是属于停班课的情况，主要就是因为呢，在这个阵风的部分，有可能会来到了11级的阵风。在我们市区就有11级的阵风，而在雨量的部分呢，则有可能在山区会有到400毫米的一个这个雨量，算是相当的多。也因此你可以看到呢，在现在这个时候开始，在西子湾这个地方已经开始出现了风势。